大家好，我是叶子。大家好，我是马姐。我发现我最近嗓子有点不对，我们女儿的嗓子也有点问题。我也是，你看嘛，现在说话都还有点沙哑。我们就是娃娃也是，晓得不嘛？反正偶尔不儿 K 几声，要不儿 K 几声。然后之前呢，我给我们女儿炖过雪梨，然后也做过一些其他的，但是我们女儿都不吃。但是我今天想尝试一下。最近也是因为天气变化快，所以说容易反复咳嗽，我们就告一下这个，反正健康嘛。秋梨膏试一下。秋梨膏。梨，你看我买了一堆，然后还准备了罗汉果。老冰糖。试一下。这个梨呢，那个皮我是不打算削的，但是我会用那个盐巴把皮表面搓一下，消下毒，杀下菌。把脏东西搓起走。哦，这样子就洗得很干净。就是。哎，哇塞！我觉得我把它抬过来都是很累的一件事情。我先把它切片。这个梨的水分比较足，所以切起现在比较碎。满满的一盆呐，幸好我们家的锅大。天呐！开始烧，无水炖梨，开始丢几颗红枣进去，盖上锅盖，差不多，看到已经全部出水了，水出来了。放点生姜进去，罗汉果。把它现在过滤出来了。全部装熬的差不多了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先把这个挤出来。过滤成纯水了，加一点冰糖，少量，因为本身那个梨子它就有甜味，然后这个是我们买的贝母粉，直接打成的粉，然后这个倒进去，全是精华。我已经从白天熬到了晚上了，哎呀，你看哈，现在这个已经能拉丝了，颜色也是红亮红亮的，好漂亮，很巴适的。秋梨膏马上就要出炉了，一整锅儿哦，现在就剩这里点儿喽。我好。糖啊？哎呦呦呦，这个糖还起丝丝了。好，好吃不？好吃个。弟弟要不要？不要啊。弟弟，快点来，糖来喽。你不要，人家还是追到嘴外头干，香得很。